前首相敦马哈迪因为咳嗽而到国家心脏中心接受治疗，长达2个星期，目前已经获准出院。根据彭博社的报道，敦马助理苏菲透露，敦马目前在家中休养。敦马是在这个月15号入院，也就是他庆祝99岁生日的5天之后。今年1月，他也曾经因为感染而进入国家心脏中心，接受长达53天的治疗。